我的家。嗯，这是我第一次让人参观我的家，所以要看清楚我的家到底是什么样子的哦。那因为平时呢工作非常非常的忙，然后再加上呢东西真的很多，所以我的家呢有一个很大的功能，就是柜子很多，而且有很多隐藏的柜子，好像这面。这里就是我的餐桌啦，那餐桌最诉求的就是要有一种花艺假爸爸的感觉，就是那种要用餐的时候很开心很愉悦，然后灯光也是非常的重要的。能不能现在看我的客厅，当当，欢迎来到我的客厅。这是其中一幅我很喜欢的画作，因为它代表的就是一种空灵跟宁静，所以我的客厅诉求的就是够大够宽敞，然后可以让我有很多的灵感，最重要可以让我好好的沉淀下来。那音响啊也是非常重要的。那说到这个客厅很重要，沙发当然也是很重要啊，所以我喜欢的沙发就是可以让我整个人完全舒服的可能就窝在这里，然后有很多的功能性。熟悉我的朋友都知道，我除了喜欢吃喜欢小酌之外呢，也很喜欢煮东西，所以我的厨房很有要求。那原本那个厨房只是这样，我说不够，所以我把那个厨房来做一个延伸，然后这是 dry kitchen， 然后那边是 wet kitchen。 我整间家的风格呢是走蛮欧式的，所以你看其实在那个厨房无论是整个地砖或者是整个橱柜的设计都非常的美丽，而且很有设计感，那它的那个功能性也很强的。你看可以收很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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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东西。你知道像我们那个华人有时候很喜欢吃一些摇我黑的东西啊，然后也希望可以有一些比较火候比较高的，够高火候比较够的话，那其实我自己觉得啦，用那个煤气炉做出来的料理的那个感觉跟味道又是不一样的。所以你看我的家里是有两个不同的那个功能性，然后这里有很多的橱柜啊，是我很开心的啊。然后因为我很喜欢买东西放冰箱，总之就很爱买就对了，所以容量够大，然后那个整个那个质感全部很强的冰箱是我很需要的。噔噔，这冰箱我自己非常非常的满意，而且它也具备了整个那个爱护环境的概念。好，来到这个地方哦，看起来好像平平无奇，对不对？噔噔，给你看，对，我就把我的那个烘烤机啊，然后微波炉啊，接下来就会陆陆续续的收在这个地方。那在那个厨房还有一个小小的亮点，就是我有放了一个小小的这个风扇，那除了它增加那个设计感之外呢，也可以让我在做料理的时候不会那么的热啊。差点忘了，我很多的朋友呢看到我的那个厨房的橱柜都很喜欢，但是他们都有一个问题说，哇，这个板儿怎么那么的美呀？但是它真的能够承受这些水呀，或者是重量吗？当然可以，它是很坚固的，而且它是 solid wood， 然后在防水这方面呢也是做得非常的好。还没正式进入我卧房前呢，带你来到我小小的书画间。那因为工作的需要，我自己需要有一个比较大的空间，可以让我化妆，然后完全放松身心的在做保养。当然你知道啦，这个地方真的是很重要，因为我们常常会有很多衣服哦，可能就是先挂在这里啊，过后准备再穿，所以这整个的那个设计也非常的有空间感。整面长长的那个衣柜，我好喜欢我的衣柜，因为它也就是根据我自己的需要呢，里面可以有一些不同的整个间隔，对，里面可以放很多的衣服，还有很多我喜爱的东西。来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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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看我的房间啊！我的房间其实很简单的啦，因为我想休息就是要很放松，所以不会放太多或复杂的东西，但是一定要有设计感。好，有舒服的床，嘿，然后这些东西都是啊，跟设计师我们大家一起讨论做出来的，所以很有那种小欧美式的风格。然后呢，因为我本人在睡觉的时候是一定要完全很安静，不透光。正因为如此，我的那个curtain 的设计呢，其实在房间也是针对我的需要，完全是不透光的，然后晚上就哇
不会被打扰。这个正床的这个对面就有这个 wallpaper， 就是很有立体感哈、哦。然后它带有一种复古的感觉。然后它其实那种有一些小小的颜色呢，它不会太重，但是它就为整个房间增添了一丝丝很温暖的色彩感。还有啊，这个地板也是我自己很喜欢的，因为木质的那个地板呢，真的就会让人家有一股很温暖，然后很幸福，所以我自己也偏爱一些木质的家具，还有木质的一些材料。卧室的灯光很重要，就是要那种很柔和、很舒服的，所以不适合太强烈，也不用太多，因为就画蛇添足。因为白天的时候，这里就可以有大自然的采光。还有呢，在整个卧室的风格打造，你看我们的那个，我的风扇也是有特别严选哦，走的就是简洁，但是很符合我这间家的那种幸福设计风。看一下，喜欢我的风扇吧？偷偷告诉你哦，我家里那么多很棒的橱柜，其实还有藏了很多的秘密，其中一个秘密就是，猜猜看是什么 ？3, 2, 1，哒哒！我的小小保险箱藏了很多我的私密物品哦，不要告诉别人啊！想要知道更多关于我的家的点点滴滴，一些细节，甚至我偏爱的哪一些品牌的话，就一定要守住我们的 ID， 还有 Creative Home， 里面真的是图文并茂，还有介绍更多。最重要就是一定要守住我们这个频道哦，欢迎来到我的家。